那是我跟未来的一个秘密，一个关于时间的秘密。我知道，你对这次比赛的结果一直耿耿于怀，可你真的不必特意为我做这些的。我不是为了你，我是为了你的设计和你的作品。因为如果真正的好作品、认真的想法被白白浪费掉，那才是最令人失望的事。好，我去准备一下。嗯。我看过你的研究生毕业论文，那些你自己写的内容还记得吗？过去这么久了，你最初的理念，总有一天一定会实现。他们就这么把格兰城的项目拱手相让了吗？评选结果都已经出来了，易总就这么轻易的答应了，他连反驳都不反驳，争取都不争取一下。我知道你有情绪，我也有情绪。你知道叶嘉诚对待这个设计有多么的用心，多么的努力吗？这个结果根本就对他不公平，太让人寒心了。对，是太让人寒心了。可是鬼知道那个易钦东花了多少钱把那个英国王子给忽悠过来，又花了多少钱摆平那些所谓的什么专家评委。所以我们问题就在这儿，真正住在格兰城的是每一个业主，那我们凭什么要去听那些所谓的专家的意见，而不听听业主的意见呢？如果我是这个业主，我当然也希望我可以对我生活居住的小区的环境设施有我的发言权和选择权啊。你说的都没错，可是我天真的师姐，你站在开发商的角度想想，哪个开发商会自找麻烦去问业主的意见呢？业主众口难调。那为什么我们易贸不可以呢？如果别人做不到的事情，我们易贸做到了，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宣传点啊，而且对我们的2期发展有很好的广告效果。你的意思是？我的意思就是，让格兰城的每个住户对待叶嘉诚和查尔斯的设计再重新做选择，重新投票，为叶嘉诚再争取第2次机会。就这么决定了。小杨，帮我调出格兰城所有业主的资料，人名、电话、地址，通通打印出来。全部业主吗？一共多少户？哦，我看一下，一共1207户。打吧。谢谢。哎，你真打算这么办？要不，咱们先请示一下易总。不行，现在要是告诉他的话，我担心他会拦下来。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哎，你这可是先斩后奏啊！你放心，这件事情是我自己要做的。真要是万一办不下来，易总怪罪下来呢，我也不会连累你的。说什么呢？我是这么不讲义气的人吗？再说了，我早就看那个易钦东不爽了。凡是跟他对着干的事儿，一定得带上我。就按照你说的办，我在易贸帮你盯着。有你撑腰，我就不怕了。不用怕嘛，大不了咱们就一起被开除嘛。哎，加油！你的意思是一户一户的去找那些业主们投票啊？对啊，因为我相信业主他们一定会有自己的眼光，而且你的设计都是在真正为他们考虑，所以我相信他们会有这样的判断力。可是业主们有1000多户，我们这样一户一户的去找他们，会不会太不现实？没有试过怎么知道不现实呢？再说1000户算什么？就算是1万户也得去试一下。我相信只要我们有耐心，没有什么是做不来的。
辛苦一点不算什么。你对我这么有信心啊？哪怕只有1%的希望，我也愿意去为你尝试。而且我对你的设计非常有信心。你该不会是不敢接受业主的考验吧？你不必故意激我，你知道的，我为了设计可以做出任何事情。疯狂起来，比你要疯狂。你知道吗？你现在的样子非常像未来的叶嘉诚哦。未来？那是我跟未来的一个秘密，一个关于时间的秘密。我知道，你对这次比赛的结果一直耿耿于怀，可你真的不必特意为我做这些的。我不是为了你，我是为了你的设计和你的作品。因为如果真正的好作品、认真的想法被白白浪费掉，那才是最令人失望的事。好，我去准备一下。昨晚在嘉兴小吃铺，是我认识嘉诚以来第一次看到他那么失落、那么沮丧的样子。没有想到嘉诚也有这么无助、迷茫的时候。我很希望我能够给到他一点鼓励，一点支持，早日变回我熟悉的那个嘉诚。喂，你好，刘先生，我是格兰城项目的负责人，我们想针对格兰城的配套设计方案，来征求一下您的意见和想法，所以请您给我一个邮箱地址，我们把设计方案发给您。好，谢谢，再见。我把格兰城小区的设计报告做了一个简约的 PPT， 这样让业主们能更明白我们在说什么。我已经约好了一些业主的时间，我现在打算去见他们。我跟你一起。可是你设计员今天不用上班吗？还是不要耽误你工作了。放心吧，我已经请好假了，总不能让你一个人孤军奋战。但这可不是1、2天的事儿哦，你请这么久的假，对你会不会影响不好？我从上班第一天开始到现在，1天病假没有请过，放着这么多病假不用，什么时候用啊？别可视了，走吧。这就是我们中央配套项目设施的一个设计案，如果您同意的话，请在这边打勾。谢谢。谁呀？你们是？你好，不好意思打扰一下，我想请您对格兰城中央配套项目设施的。你好，请问能做个调查吗？不好意思打扰一下。我没时间。来了，今天2位一起来的。是啊，想吃点什么？醉鸡、小笼包。蛋花蔬菜粥。哎呦，这不知道的还真以为2位是一对儿呢，连吃的都那么一致啊！稍等啊。对了，我们现在总共收到600多封邮件，400多封是那些业主当面投票的，还有100多封是没有投票的。现在我看了一下，所有的投票呢是683票比321票，所以你比查尔斯整整高出了362票，完胜。我还以为可以全局压倒性的通过呢。你没有办法满足所有人的喜好的嘛，坚持自己的想法才是最重要的。然后查尔斯这边呢，我明天还会再去找他们谈一谈，说不定听完阐述之后，他们会改变意见也不一定啊。所以我们从明天开始兵分2路，你呢继续按照原计划去找业主，我呢就去攻克对方的阵营。你还说我贪心啊？你现在看看你自己。我是想锁定胜局嘛。来了，小笼包来了。谢谢你啊慢，吃啊。谢谢。麻烦了。我感觉这小笼包要是再晚来一点啊，我连这个都能吃下去。未来，我与嘉诚的婚姻中，我一直是那个被保护的人，从来没有替他烦恼过任何事。现在能够跟他一起并肩奋战，
是一种特别不一样的体验。能够为他分担哪怕一点点的烦恼与忧愁，我都很满足。我越来越有信心，嘉诚或许可以第二次爱上我。海上钢琴师。你还知道这部片子呢？当然了，你忘了吗？是你大学，是你母校，我们大学里面的电影院放过呀。学校还放过这么经典的片子啊？你在学校的时候没有放过吗？记得是我大3的时候放过，好爱这部片子，而且音乐也特别好听。我还记得，尤其是在结尾的时候，让我哭得稀里哗啦，特别感动。为什么每次都要看这么感人的片子？看完之后，今天晚上又要失眠了。这么好的片子，不看多遗憾啊！失眠也值得。男主角为什么不下船去追他喜欢的女孩呢？你想想，他自出生到他长大，他就一直在这艘游轮上，从来都没有离开过。这些才是他最熟悉的。你有没有发现，其实啊，音乐才是他的最爱。只要有音乐，他就有快乐。就好像建筑给你带来的快乐一样，是吗？那你会为了你的梦想和建筑放弃我吗？这怎么可以比啊？再说了，你也是我的梦想。放弃你就等于放弃了梦想。I love you， 老公。我也爱你。我也特别喜欢这部片子。这段《Pin in Love》是里面我最喜欢的一段音乐，你知道吗？本来那个男主角在漫无目的的一通乱弹，可是突然在甲板上出现了一个姑娘，也不知道那个姑娘是在往里面相望，还是在照镜子。可是当男主角看到她那一刻起，混乱的音乐戛然而止，不知不觉中，这段春心萌动的音乐就被他即兴地弹了出来。你还记得吗？我们终于做到了这些原本以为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其实用不用我的设计我已经无所谓了，有这么多人都能够支持我的想法，我很开心。我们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剩下的就交给命运吧。感谢命运和时间的安排，让我和嘉诚有了这么一段亲密无间、同心协力的时光。虽然他可能无法走向我熟悉的那个未来，但现在的我已充满感恩。易总，这是什么？这是关于格兰城配套设计的调查。
这件事不已经过去了吗？你怎么还在纠结这个问题啊？最近你是怎么回事啊？怎么总是找不着你人呢？张凯跟我说，你们家里出了事，你要请假，是阿姨身体上……对不起，易总，在请假这件事情上面，我向您撒了谎。但是你千万不要去怪张凯，因为是我要求他帮我瞒着你的。为什么要说谎呢？你听我把话说完，等我说完之后，您看看再怎么处置，我都听您的安排。你说。易总，这些文件夹都是针对格兰城一期1207户用户对待格兰城配套设施方案进行的投票结果。其中叶嘉诚呢是获得了835票，查尔斯他获得了372票，所以叶嘉诚比查尔斯整整高出了400多票。这些调查都是真实有效的，我都全部认真核查过。所以我觉得易总在格兰城的配套设施这件事情上面，我觉得如果只是单纯的去听取专家的意见，会有失公允。毕竟格兰城的业主他们才是真正的使用者，所以他们的意见才是最重要、最有意义的，不是吗？虽然这个结果未必能影响最终的决策，但起码我们向业主传递了易贸是尊重业主的，而且是会为了业主切身利益去考虑。当然，这无形中也是为公司做了一次有价值的宣传。所以这些就是我最近做的所有的事情，也是我请假的全部原因。说完了。那你在做这件事情之前，为什么不来请示我呢？好，我来替你回答。你担心我会因为赵文文的事情对于易勤东妥协，你担心我会阻止你做这件事情。那好，我就想问你了，你做这件事情的真实目的是什么？如果我在你心里头只是一个只关心自己利益的人，你还指望我有什么作为呢？我除了把所有的事情向您汇报之外，我也别无选择。但利益之间，我相信易总一定会有明智的选择。你知不知道你这么做，我很有可能开除你？知道。哦。你对叶嘉诚果然是很关心，可是他马上就要和宋小晶结婚了，难道你不知道吗？我当然知道，但我做这些从来不是为了让叶嘉诚感激我，我也从来没有想过要他来回报我。所以，无论他结不结婚，不管怎样，我都会这么去做。你出去吧。可是现在这件事情还没有结果。师姐，来，易总发飙了没？什么都没有说，就只是让我出来。一点都没有。哇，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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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易总不发火的时候才最吓人，他这是要在沉默里爆发。我接个电话。喂，文文。石姐，我要回英国了。什么时候？这么突然？走之前我想见你一面。门没锁，进来吧。石姐，我这次回英国以后，是不是就没有人可以？真要走？你
来干什么？你干什么？你真舍得离开我回英国？放开我！放开我！你放开我！我告诉你，别跟我来这套。你别违背自己的心啊！你别指望我会回心转意。我压根儿没要你回心转意啊！那你来找我干什么？我来就是想看看你。我这几天都失眠睡不着，脑子里全是你。你不是早就希望把我推开，希望我赶紧走吗？知道他是谁吗？这不是你妈年轻时候的照片吗？她是我初恋女友。17岁的时候，就辍了学跟我婚。我们好了2年，后来我爱上别人，她死活不愿意跟我分手，最后割腕自杀了。死了？没救回来。所以之后，我不敢再给任何人承诺，因为我会怕。李亨利，你要是想分手你就分手，你不要编这种瞎话来骗我，行不行？我就是一个渣男。你跟我在一起，最后得到的只有痛苦。你不一样，我不想耽误你。所以你就选择逃跑、消失，努力把我推开。我就是一个穷酸3流的地下话剧导演。你是谁？你未婚夫是谁？我凭什么跟你在一起？可能吗？你觉得我会在乎这些吗？你可以不在乎，但我不想欺骗自己。那既然你已经决定了，你来找我干什么？我来找你，就是想告诉你，你是我生命中做过的最好的一个美梦。我现在不想醒，我一辈子都不想醒过来。你怎么才来呀？你这么快就要决定回去，那易总知道了吗？哎，这什么意思啊？我改变主意了，我不想回英国了，我要留下。你放心，我这次不会让易佩要求你来陪我了，别害怕。所以，你是因为那个李亨利？我刚刚在楼下好像看到他了。石姐，我问你啊，如果我不跟易佩结婚的话，你不跟易总结婚，你要跟那个李亨利结婚吗？你觉得有没有这种可能性？那个李亨利是什么样的人，你是知道的，文文。你不了解他，而且我们之间的事情你又不懂。我根本不知道他到底刚刚跟你说了些什么，让你忽然之间就回心转意。我只知道，我不希望你因为他再受到伤害。受到伤害怎么了啊？这是我自己的感情，我不需要旁人来给我指指点点的，好不好？而且我知道他是渣男，渣男怎么了？我就是喜欢他，我就是要跟他在一起，怎么了？哎，不是石姐，你不会是因为你爱的人要结婚了，所以说你也不希望有人来爱我吧？啊，真可怕。你好，先生，您预订的包房已经开好了，里面请。好，走吧，宝贝儿。大哥，来了！
喂，宝贝儿，我那角色已经定了，李导亲口跟我说的。哎，你不是那个……你知不知道赵文文现在为了你，她准备把孩子留下来，还要毁了婚。这事儿跟你有什么关系？我不知道你有什么目的，但我是她的朋友，我希望你不要再伤害她了。她这么喜欢你，你这么对她，你良心过得去吗？你跑来跟我说这个干嘛？我希望你能够跟她分开，否则呢？否则我就会告诉她，你还在四处留情，依然还在骗她。你觉得文文会相信你的话，还是我的话？我是他孩子的父亲。那你觉得她看到这些照片会是什么反应？这上面的照片我都已经发到了邮箱，你要是想删的话，随便了。什么条件？说吧。要钱还是什么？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无耻吗？我给你3天的时间，你必须要跟文文做出了断，要不然的话，我来替你了。你。喂。啊，易总。大家好，非常高兴，大家今天来到格兰城，和我们一起参与格兰城中央配套设施的启动仪式。关于这次设计，我们易茂是用心的，我们聘请了多位设计师一起出谋划策，尤其是我们易钦东易总，那真的是煞费苦心呐。他所聘请的设计师所带来的设计，那是前所未有、超乎想象的，而且还交代给我一个特别的任务，让我给这个项目取一个好名字。大家告诉我，什么叫做好名字呢？我到现在为止，我这心里头一直忐忑不安，我不知道待会儿能否达到易总的期许。现在，大家和我一起，有请易钦东易总上台，和我一起揭晓今天的主角。它就是阿尔法中心。阿尔法这个希腊字母，在数学当中的含义是未知数。它就像是一本优秀的推理小说，大家对它充满了好奇和猜测，可是到最终无法猜中它的结局。易总，您对我起的这个名字是否满意呢？易总今天带来的阿尔法中心有3项革命：建筑设计的革命、人居互动体验的革命、设计方案最终评审机制的革命。尤其是这第3项革命，那可以说在中国地产界是前无古人的。阿尔法中心最终的设计是由2套方案选择出来的，其中一套来自英国的设计师查尔斯，另外一套来自中国的设计师叶嘉诚。
本着对每一位业主负责的态度，易勤东易总开创性的将最终评审权给了谁呢？给了格兰城一期1207户的业主。最终，中国的设计师叶嘉诚以835票的绝对优势取得了胜利，而且我们易勤东易总得到了每一位业主的高度认可。每一个格兰城的业主不仅仅是格兰城的使用者，更是格兰城的设计者，大家一起共同创造了美好家园。这让读者才放心。是。下面有请我们的记者朋友们，想问什么就问什么。哎，易总，请问这个评选机制是您选出来的吗？是啊，易总，说一下吧。易总，您还有什么想对格兰城业主说的吗？是啊，说一下吧，易总，说两句吧，好，易总，哎。易总，今天实在是太感谢你了，你真的太给力了，我实在是没有想到您竟然会先斩后奏，真的谢谢易总的帮忙，我以为你都已经放弃了。我很想知道，我在你心里边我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你真的以为我会对你们的努力漠不关心、无动于衷？你觉得我会容忍那样的设计出现在格兰城吗？难道我只知道利益二字？之前是我误会您了，我要向您道歉。怎么道歉？除了对不起，还能怎么道歉？这么廉价的歉意，我不接受。那我应该怎么做呢？还没想好，先欠着吧。道歉还能打欠条？在商场当中，宁愿欠别人钱，不要欠别人人情。而我这个人做事情就特别喜欢别人欠着我的人情。记住，今天你已经欠了我一个人情，将来可能会越欠越多，你还不起。我这个人记忆力特别好，我都会记住。哦。还有事情吗？易总，我知道您今天跟我说这些，是为了要教会我，让我学会做任何事情一定要懂得方式方法。所以我现在知道了。还有就是，我从来都没有认为你是那样的人，从来都没有。我要说的说完了，谢谢易总帮忙。易佩，你跟我玩这手是吧？这话从何说起啊？今天您太风光了，我给您邀请来最好的记者、最好的摄影师、最好的宣传。明天地产财经新闻，您一定上头条，应该高兴才对啊！你跟我玩阴的，啊？狸猫换太子。我告诉你，别怪我对你不客气，毁你，分分钟的事情。您说的是文文的事儿吧？照片拍得不错，这事儿舅舅您不应该操心，我会找时间跟外公他老人家说。不过您得搞清楚，是谁最期待易家和赵家联姻成功的？您心里得有个数。我能让你顺利结婚，也能让你这个婚结不成，你信不信？吴木子，
3岁的时候，跟他母亲吴以欣移居到伦敦。现在这孩子就读于沃顿小学1年级，钢琴弹得不错，数学成绩不太好，平均成绩 B 减。舅舅，这孩子的数学是不是随了您啊？你他妈查我！你关心我，那我也得好好关心关心你。不过舅舅，这孩子太小，他需要父爱和一个健全的家庭，你就这么把人家母子扔到英国，于心何